你就是那只青蛇妖，<laughs> 美人好有眼光啊！今日可是特地来寻哥哥我的，你可愿意留下来，让哥哥我照顾你啊？余家娘子是不是你下毒害的？是的话，解药拿来。<coughs> 美人啊，若是你从了我，别说是解药了，我。 都是你大，不过是只区区五百年道行的小蛇妖，下毒害人不说，竟敢调戏姑娘家，看来我今天非得教训你一顿，否则非毙你要不可。<laughs> <laughs> 这怎么办呢？保护老大！ 我是峨眉山灵蛇谷的白素贞，看在同道的份上，本来想饶你一马，可你居然下毒害人，看我今天就灭、哎！哎哎、别别别！嗯，多谢小兄弟，打扰了，好走不送。 真是一条蠢蛇！什么味儿啊？血气这么浓，和那晚的妖气倒有几分相似。这青蛇也太歹毒了吧！竟然在救命的药里掺杂妖血！ 放妖孽！胆敢在此作祟，今日我便收了你。你误会了，何来误会？妖孽，受死！